2026年8月26号上午，中国尼泊尔边境的吉隆口岸遭遇泥石流的袭击，现场的监控画面记录了这惨烈的一幕。8月26号上午的10点59分23秒左右，口岸大楼附近的人群开始惊觉并四处奔走。10秒钟后，一些鸟类开始飞过镜头，奔走的人群此刻更多了。到了59分49秒。也就是仅仅20多秒之后，视频记录到第一波浪头到达口岸大楼背后。59分53秒，也就是仅仅4秒钟之后，这个浪头呢已经盖过了口岸大楼，瞬间把大楼吞没。1秒钟之后，59分54秒，浪头已经冲过了位于高处的这个监控画面，并且覆盖了整个画面。可以想见，口岸大楼此刻已经被完全覆盖了。我查找了多方资料，吉隆口岸的这座边检大楼，它的主体结构是4层高，建筑高度大概是16到18米，它竟然被瞬间吞没，可以想见泥石流的这个高度此刻有多惊人。随后20多秒内，间隙中可以看到碎石、灰尘。直到11点00分21秒，可以看到第一波清晰的含水的这个冲浪，才开始冲过摄像头的这个画面。另一个监控镜头记录的画面同样惨烈。数十人在奔走。但黑色的泥石流在短短数秒间已经赶到了人群的前方。多辆大巴车就像玩具一样被推动抛起，高高的浪头几秒钟之内就吞没了整个画面。到2026年8月27号上午，这场灾难已经确认至少有160人死亡。中国和尼泊尔两国合计有超过600人失联。那么这场惨烈的灾难是怎么发生的呢？为什么会有如此可怕的破坏力？最初24小时，包括尼泊尔的高官在内都怀疑这是地震引起的，但这个说法是错的。截止到2026年8月27号，美国地质调查局已经正式更正。26号尼泊尔时间早上8点37分，也就是北京时间10点52分，这一带并没有发生地震。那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我搜集了大量的资料，把截止到目前为止我所了解的原因和这场灾难的完整路径一次性讲清楚。从目前的数据来看，这一场灾难的源头在这里。根据这个北纬和东经的这个坐标，我定位到了卫星影像对比锁定的这个位置。我们来看8月25号的影像里面，也就是事发的前一天的影像里面，这一条冰川还完整存在。但是在8月26号的影像里，它的下段整体的消失了。科学家的初步判断是，一大块冰川从山体上剪切断裂，带着冰和大量的岩石坠入下方的河谷。卡尔加里大学的有一位地质学家，他在判断了这个卫星图之后，他的描述是这样子的。他说这条冰川的下半截宽度大概是600米，在海拔差不多5200米的位置，近乎整齐的断裂脱落，并且呢垂直坠落下来，坠落的高度差不多有1200米，直接砸到了谷底。那么这一次撞击的力度有多大呢？大到它本身被误判成了地震。
美国地质调查局 USGS 事后澄清，它所监控到的那个震动讯号不是地震，而是这一场异常强烈的这个滑坡本身所造成的，等效于一次5.2级的地震。请注意啊，再强调一遍，这不是地震引发的冰崩，是这个冰崩它落地的那一刻被地震仪记录成了地震，因果是反过来的。那么看起来那么多的洪水是从哪来的呢？气象记录和画面中都没有记录到当天这地方有下雨。那么目前的初步分析有3个来源。第一种可能性呢是巨大的撞击，它这个能量直接把冰融成了水。第二呢，可能是河道里面饱含水分的沉积物被卷了进来，加上河水本身，这就是几亿吨的冰、石、还有水、还有泥混在一起。这就是接下来画面里面你所看到的东西，它不是洪水，是密度接近清水数倍的这种碎屑流，也就是土石流、泥石流。好的，到这里啊，源头的事故讲清楚了，但是还有一个问题没有解决。这次事故它发生在20公里之外，为什么到达口岸的时候，这个浪头反而是高到了数十米高？按照直觉，洪水传播的越远，应该越弱才对。原因有几个。第一呢，它是在来的路上不断的在增加它的质量，泥石流不断的冲击这个河床和坡谷，把沿岸的那些松散的物质会卷进来。而这一条河谷里面的松散物料呢，多到超乎想象。2015年尼泊尔8.1级的大地震，震央离这里只有43公里，那么系统性的地震就震松了整个区域的山体。而且更直接的是，2025年7月，这里也发生过一次泥石流，在河道里面还留下了大量没有固结的这些新鲜的堆积物。原来的碎屑流呢，一路就裹挟着这些泥沙巨石，密度就达到了清水的数倍，同样的流速冲击力甚至就翻倍了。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呢，泥石流还有一种叫做正流的特性，高浓度的流体呢会在河道里面反复的拥塞再崩开，那么后方的涌浪会不断的叠加追上前面的波前，结果就是浪头或者波头的高度在这个传播过程中不是在递减，而是逐级在抬升。第三呢，我们从谷歌地图这个数据模型上可以看到河道的几何形状，流体守恒啊，它是一个很简单的原理。同样多的水通过的断面越窄，水深和流速就越高。而这个口岸的热锁桥这一带呢，口岸这些建筑群又进一步的压缩了过水的断面。最后呢，当洪峰正面撞上联检大楼这样的障碍物的时候，这个动能就会转化为爬升的高度，水会沿着障碍物的迎流面往上冲。所以呢，监控摄像头里面我们看到的那个峰值，它不是河道里面水的这种平均水深，而是收窄加上撞击爬高叠出来的这个局部的峰值。这次崩塌呢，发生在尼泊尔时间早上的8点37分，也就是北京时间的上午10点52分。仅仅7分钟之后，北京时间10点59分，这股可怕的碎屑流就到达了下游差不多20公里处的这个吉隆口岸这儿。这个时间码就清晰地记录了这一段经过。59分23秒，人群开始奔跑。此时的画面里面还看不到有水，人群是先听到了声音，后来啊，下游的幸存者形容那声音像火山喷发一样的这种巨响。59分49秒，浪头在画面中出现，4秒钟之后呢，盖过了大楼的楼顶。仅仅是1秒钟之后，还淹过了这一台装在高处的摄像机。这个摄像机装在一个什么位置呢？我对比了图像和谷歌地图上的这个相对的位置，很有可能它是装在这个地方的。26号呢，中国国家应急部门发布了一个照片，我们从中也可以看到，吉隆口岸这个位置已经被大量的泥石所掩埋，掩埋的范围包括这个边检大楼、停车场附近的建筑、多条道路，还有中尼边境的这个大桥、热锁桥，以及口岸周边大量的边贸仓库，还有商铺，同样都被埋了。有个数据说是部分区域泥石堆积的厚度
有差不多1.5米高，通往口岸的这个道路、通讯、电力设施全部中断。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口岸，距离它最近的中国这一边的村镇，相对距离还是很远的。更惨烈的是，事发的时候正是上午的通关的高峰期，而且呢，这会儿正好撞上了这个冈仁波齐的朝圣季，这就是大家在画面上看到有大量的大巴客车，还有很多的游客，失联名单上有来自28个国家的这些游客。这股剧烈的泥石流呢，并没有在这个口岸停下，而是沿着这个伯特科西河继续的往下往南，一路向南袭击了众多的尼泊尔的村镇。我标注出了其中一个被冲击的地点。从这个地貌特征还有桥梁特征来看，谷歌地图上的这个村镇大概率就是此刻你在画面上看到的被剧烈的泥石流席卷的这个地点。可以看到，有些民众似乎还没有感受到真实的危险，但随后就被泥石流所吞没了。而另外一个被冲击的地点，从地貌特征还有桥梁特征来判断，有可能就是谷歌地图上的这个村镇。可以看到，这一次泥石流的爆裂程度远远超过了当地人的经验，有些人误判了危险，以为这可能只是一次普通的洪水，但是他们瞬间就被卷走了。截止2026年8月27号上午11点钟，死亡人数呢已经高达160人，而尼泊尔一侧失踪的人数高达400多人，伤亡人数肯定还会继续再上升。而这一场灾难在物理上还没有结束，因为上游的河道里面的堆积物还没有完全下泄，而且呢，未来这几天这个区域还有降水。你可能会问，冰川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早上断裂呢？为什么一开始全世界都判错了方向呢？那么科学家后来又是怎么用地震波来方案的？接下来我还会再做一条长影片来详细的解释更深层次的原因和过程。我们稍后见。